大家好，我是瑟瑟，今天给大家带来埃及古老神器，给任何事物赋予生命的喜剧电影《博物馆奇妙夜》。小帅是一个单身父亲，这天他因为失业没了固定收入，他即将失去对儿子的监护权。为了留下儿子，小帅四处寻找工作，最终找到一个博物馆保安的职位。在老保安壮壮的带领下，男主开始第一天的工作。深夜，小帅趴在前台渐渐睡着，他被博物馆里的声响惊醒。他眼前的恐龙骨架竟然复活了，小帅几乎被吓傻，没想到霸王龙驯服地扔给小帅一根骨头，这是要和小帅玩斗狗游戏啊！小帅发现博物馆里的所有展品都被复活。这时老罗斯福总统主动上前和小帅搭讪，小帅得知了造成复活的原因，原来埃及展馆里的金牌拥有魔力，它赋予所有展品生命，但只能在黑夜活动，天亮时展品必须会回到原位，如果受到阳光直射，展品就会化成灰烬。一夜过后，小帅认为自己无法胜任这个惊险刺激的工作。当他决定辞职时，刚巧儿子来到博物馆，儿子很希望父亲能在这里工作，小帅为了儿子不得不选择留下来。为了顺利工作，小帅还开始学习历史。在博物馆解说的帮助下，小帅渐渐了解到每个展品的历史由来。第二天晚上，老保安们在向小帅告别后，趁机备份了一把大门钥匙，准备密谋一场盗窃活动。另一边，小帅对昨天的窘境做出防备，但终究防不胜防，一只小毛猴偷走了他的钥匙，博物馆顿时又陷入混乱。而在混乱中，一个野人离开博物馆，在天亮后都没回来，他被阳光照到化作一团灰烬。白天开馆之后，老板发现博物馆里的杂乱无章，决定开除小帅，而这一切刚好被小帅的儿子看到。小帅费尽口舌才让老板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小帅为了安慰儿子，就答应带他一起值夜班。晚上，小帅正准备给儿子惊喜时，展品们却没有像往日一样复活。难道是金牌出了问题？小帅来到埃及展厅，发现金牌果然被盗了。这时儿子发现后院停着一辆货车，原来是3个老保安用备份钥匙偷走了博物馆里值钱的东西，金牌也在其中。小帅在和老保安周旋时，命令儿子翻动金牌，让展品再次活了起来。可一同获得生命加成的还有老保安们，他们仿佛重获青春一样，几下就把小帅打倒在地，夺走了金牌。小帅为夺回金牌，放出沉睡的法老。我的天，法老年轻时的颜值很高啊！在法老的帮助下，小帅得到展品们的援助，终止了博物馆里的大混乱。大家为共同的目的团结起来，瞬间制服了其中2个保安。而老保安壮壮见状不妙，驾着运钞马车带着金牌逃跑。小帅骑马追赶，小帅让壮壮停下马车，但壮壮驾驶的马车必须用暗号才能叫停。壮壮认为那个口号没有人知道，就大笑着扬长而去。可谁能想到，恶补历史知识的小帅真的喊出暗号，马车瞬间急停，将壮壮甩了出去。金牌顺利被小帅夺回。故事最后，小帅将金牌交还给法老，法老让众展品恢复归位，但这次博物馆的骚乱还是被媒体报道。老板决定彻底开除小帅，可当2人一出办公室，博物馆一改往日惨淡的客流量，变得火爆起来。从此在小帅的带领下，博物馆每天晚上都变成了狂欢之夜。偶尔拜拜是真的拜拜拜。